旗下万丈，民心所向。大家好，我是小说家。昨天93阅兵可以说已经落幕，我也看完了整个93阅兵的直播。可以说魔鬼都藏在细节里面，从这些细节里面，我们都得出了习近平大势隐去的铁证。可以说，习近平再也不是那个一言九鼎、定于一尊的习核心。反而处处透露着尴尬和失权的无奈。下面我们就一步一步来拆解，看看这场大阅兵到底有哪些魔鬼细节，如何揭示了习近平权力的崩塌。之前我做了一期节目，讲了93大阅兵的5大悬念。第一大悬念是习近平是否亲自阅兵，这一个出来的结果是对习近平有利，那就是他亲自阅兵。第二大悬念就是阅兵总指挥是谁？为什么我把它列为第二大悬念呢？因为阅兵是中共政治文化里面最重要的一个舞台之一。毛泽东时代开始，这个阅兵总指挥不仅仅是喊口号的那个人，而是直接体现了谁在掌握军权。那么我们就来扒一扒中共阅兵的历史，看看阅兵总指挥都是些什么样的人物。1949年的开国大典，总指挥是聂荣臻，当时是华北军区司令员，55年授元帅衔。那么之后的50、51、52这3次国庆也都是聂荣臻是阅兵总指挥。那么53年的总指挥就跟张幼霞有关系了，因为阅兵总指挥是他的父亲张宗逊，当时的是上将，开国上将，总参谋部副总参谋长，级别也是很高，上将开国上将。54年杨成武，华北军区副司令员兼副参谋长，上将，55年授衔。55、56、57、58都是杨成武，当时的任职是北京军区司令员，上将，开国上将衔。59年是杨勇，北京军区司令员，上将。这是改革开放前阅兵，59年之后是断掉了，因为文化大革命。我们再来看一下，改革开放之后，邓小平、江泽民、胡锦涛都只进行了1次阅兵，但是习近平加上这一次的抗战，习近平搞了4次大阅兵，可以看出这个人有多好大喜功。可以说，在阅兵这个次数上，他已经是紧随毛泽东之后，远远超过了邓小平、江泽民和胡锦涛的1次。这也看出这个人是多么的死要面子啊，对吧？好大喜功，喜欢搞形象工程。那么我们来看一下，1984年是邓小平阅兵35周年，这个日子也不是那种整实的。那么呢，阅兵总指挥是秦基伟，北京军区司令员，上将。99年江泽民国庆50周年阅兵，总指挥是李新良，北京军区司令员，上将。那么60周年就是09年胡锦涛国庆大阅兵，总指挥是房峰辉，北京军区司令员，上将。这3位都是任内只进行了1次阅兵。很快我们就来数一数习近平之前的3次阅兵。首先是15年93抗战胜利70周年，阅兵总指挥宋普选，北京军区司令员，上将。然后17年又搞了一个建军90周年驻日合军演，总指挥是韩卫国，中部战区司令员，相当于以前的北京军区司令员，上将。19年70周年阅兵，尹晓光，中部战区司令员，上将。可以看出，历届的这个阅兵总指挥级别都至少是上将，出过元帅。聂荣臻基本上是中部战区以前的华北战区司令员，或者是总参谋部副总参谋长张宗逊当时的职务。唯一的那个就是54年，当时是杨成武，是华北军区副司令员兼参谋长，上将。也就是说，这些级别没有谁是上将的，要么上将，要么是元帅。在绝大多数的正职方面，就是北京军区或者华北军区或者是中部战区司令员。这一次呢，阅兵的这个人名不见经传，叫什么韩胜言，大家都没听过。所以说，在第2大悬念就出了意外。韩胜言级别也是很低，只是中部战区的一个空军司令员，属于大区副职，军衔也只是中将军衔。如果说习近平还是大权在握，
牢牢的掌控着军权，他要不要脸，对不对？他要不要死面子？在国际来宾这么多的情况下，选一个中将，而且是名不经传，给自己当阅兵总指挥，这他自己过去的那3次阅兵总指挥相比，都是低了整整一个大级别，这不是自己给自己打脸吗？再说了，现在军中上将一大把，对吧？随便调一个上将级别的都可以啊，但是为什么是这么一个名不见经传的中将？那这就说明了有一个问题：按照正常的一个人的思维，给自己如果说还是三位一体军队的军委主席负责制的核心，还掌握着军权，万万不会给自己这么大一个场合，给自己低配一个阅兵总指挥。大家应该能理解，就是丢不起这个脸，对不对？而且现在上将还那么多，你如果说北京军区，我们知道是王强，就算王强假如是出事了，从其他军区调一个也是说得过去的，或者说空军司令员、陆军司令员，你起码调一个上将级别的都说得过去。但是为什么陪他检阅的是一个中将？这说明这个阅兵总指挥我们当时就一直在猜，为什么一直没有宣布？这就是张又侠给习近平挖的坑，故意羞辱他。为什么这么讲？因为如果是习近平自己能定下来，能决定这个阅兵总指挥的人选，他绝对不会选一个中将，肯定是上将级别的，对吧？这人之常情，自己打自己脸，自己丢不起这个脸，对不对？所以这个人选肯定不是习近平自己定的，习近平自己定肯定是上将，最少是个上将。这个人选不是习近平定的，那能是谁定的？那肯定就张又侠定。那张又侠就故意在这里做文章，既然阅兵是1年前定好的，我没办法说不举行，但是就给你配个低配，羞辱一下你。韩延胜谁提出过这个名字啊？我估计习近平在阅兵前都不知道是韩延胜当他的阅兵总指挥，对吧？一脸懵逼，你看他全程黑着脸，对不对？一点不高兴。所以从这个阅兵总指挥人选第2大悬念就翻车了，对习近平非常不利，因为降级了。习近平那个德行我们都知道，绝对不会给自己在面子上过不去的。所以在中共还有这么多上将的情况下，他不可能自己选一个中将，结果出现的就是一个中将，肯定不是他自己的意愿。那他连一个阅兵总指挥按自己的意愿都决定不了，那肯定就是他军权已经没有了。这个政治逻辑也是正常的思维逻辑。那这个阅兵总指挥是其他人给他安排的，最大的可能性就是张又侠，这个就没得说了，这东西是铁证，没办法，你推翻不了，对不对？你推翻不了的，因为按照中共的惯例，他就应该是个上将，最少是个上将，知道吗？这是一场隆重的大阅兵，以前的国庆阅兵，都不请外宾的。也就是说，这一次，习近平为什么喜欢搞阅兵呢？好大喜，他上任的第1场阅兵就是70周年抗战70周年大阅兵，是不是？这是80周年，朱日和又搞了一次，国庆又搞了一次，又建军是90年朱日和搞了3次，从来没给自己配过中将，都是上将。我们知道前3次的阅兵，那当时习近平都是大权在握，一点疑问都没有。所以都是上将，都是合情合理。这一次，20大如果说按照正常的逻辑，就是那些五毛粉红们说的，习近平大权在握，20大都已经3连任了，大权在握，怎么可能给自己配一个低配的中将呢？对不对？按道理应该给自己再来个高配，让刘振立去当阅兵总指挥，或者干脆再夸张一点的，让张又侠去当阅兵总指挥，狠狠的彰显一把军权，让张又侠给他陪衬一下，对不对？让张又侠给他陪衬一下，这就显得，如果说给他当阅兵总指挥的是刘振立或者张又侠，可以说一切谣言就散尽了，关于他失权的这个谣言就没办法传了。你看张又侠在给他甘愿当绿叶去配，对不对？所以说这个就说明了问题，这个东西说你配一个中将，那是说不过去的，怎么说都说不过去的，因为他提拔的上将10几20个，在习近平任内提拔的上将10几20个，随便抓一个自己陪的自己提拔的新夫人去阅兵都行，这个人只是个中将啊，连他的嫡系都算不上，所以这就是一个铁证，就是习近平失去军权的一个铁证，那就是说他没办法决定一个阅兵总指挥的人选，连往常的惯例的级别都不够。所以这个就没什么好争的，习近平失去了军权。我当时的5大悬念，第3个悬念就是胡锦涛是否出席。那这一次胡锦涛没有出席，有些人在留言区乱说什么胡锦涛，那都是脸盲。我们知道有这样的病人，就是看脸认不出人的，倒不是想羞辱谁，
确实有些人就是脸盲，他可能把所以有些人说是白头发，他说是胡锦涛，那就是温家宝，这个东西没什么好争辩的。胡锦涛没出息就没出息。那么可以讲，胡锦涛在中共政治里象征意义的，除了习近平，地位最高的就是胡锦涛，因为他是前党魁。如果说习近平还大权在握，如果说还有20大那种能把胡锦涛嫁出去的那种大权，这次那胡锦涛不得不出席，抬也要把你抬到天安门城楼，彰显他的权势和党内的团结。但这一次偏偏胡锦涛没有出现，那么缺席本身它就是一个政治的宣言，什么代表是我胡锦涛，我不给你背书，我宁可显示党内已经分裂，我也不给你站台。我讲了胡锦涛为什么不出来，其实之前那个内部消息就给我透露，胡锦涛很可能会不出席这一次啊，因为之前我的节目里已经分析过了，北戴河双方没有达成妥协，习近平死赖着就不退，我前面的节目都有分析过，大家可以去看，就是说双方北戴河会议没达成妥协，所以如果达成妥协，习近平愿意退，胡锦涛也愿意给他面子，就出来站台，维持表面的党内团结。但这一次公开撕破脸，我就不给你，我就不露面，我就不给你背书，我就不给你站台。所以说我上期节目讲了，这个是公开的决裂，党的已经开始分裂了，党内实际上已经分裂了，反西派和西派，这也是一个明显的信号。因为我们讲了，我之前有期节目是5大悬念，现在第2大悬念和第3大悬念都是对习近平非常不利，也就是说，胡锦涛和习近平之间的决裂已经公开化了。这一个重磅的信号，就显示中共不再是团结一致，已经是可以说私底下已经是刀光剑影了。那么除了这个总指挥和胡锦涛这2个悬念揭晓，对习近平都很不利以外，习近平在阅兵过程中的表现也是很不正常。第一个，15年93阅兵，习近平是左手经理，虽然闹了个笑话，那至少还进了11次军礼，那怎么还说得过去？这一次习近平一个经理都没进，这失礼数，对不对？失礼数，这在军队文化里是极大的一个失礼，就是说你军委主席是吧？敬个礼都不敬，怎么回事？这也可能习近平心里也嘀咕，他妈的给你们当木偶，给你们表演，他妈的敬礼我懒得敬了，我操！还有一个不正常的表现就是他的讲话被砍了一半。15年习近平讲话1700字，这次只有900字，可以说直接腰斩。你想想这些稿子，首先都是要按照政治惯例去安排字数的，说参照70周年，这次的字数应该在1700字上下，幅度不会差很大。结果这是只有一半，那就显示他的政治地位，这个话语权就缩小了。也就是说，他的权力比15年的还弱。15年我们知道当时还没修宪，他也只是12年说上去做了3年，所以说这个也是一个很明显的信号。最后一点，表情全程黑着脸，没笑容，很拘谨，一脸的不高兴。跟15年的意气风发的时候比，真的是不可同日而语，感觉是吧？他可能也不高兴，一看他妈的这个阅兵的总指挥我都不认识，连个上将都不是，对吧？人家心里也很嘀咕，就不高兴，这明显看得出他不高兴。因为你想想，一个人如果是自己有权的时候，这个东西他能决定阅兵总指挥的时候，那都是意气风发，彰显权力的。那只有什么情况，就是说给人当提线木偶，在台前表演的时候，心里那个苦，被逼着出来表演那个苦，可以看出来的。这个叫相由心生，你什么表情我们都能看得出来。所以说人的表情是骗不了人的。那么我们再来看我当时讲的5大悬念，第4大悬念是什么？普京出不出席？这个是对习近平有利的，但是也在意料之中。普京肯定要出席，因为他有求于习近平给他提供军事资源打乌克兰战争，这个不算什么那个出乎意料啊。第5个悬念来了，我当时讲的是张玉霞是否和习近平同框。这一次可以说这个信号也很明显，那就是说翻车了。首先这一次张幼霞她的亮相是在天安门城楼的最右边，但是第一个他也不想跟习近平同框，因为习近平肯定在正中间，所以他躲得远远的。但是这一次他的亮相比70周年的时候军委副主席的亮相级别更高。为什么？因为70周年的时候是军委2个副主席单独给一个特写，先是正国级的这些退休常委搞完了之后单独给特写，这一次不一样，这一次给他的同框的是张高丽，就退休正国级常委，跟他们是在一起的，这些都是正国级领导。张幼霞按就是职务级别是还不够正国级啊，所以说跟张高丽这些同框，那就显示出
他的级别上升，这是中共的政治话术里面的一个表述，就是说你跟谁同框，大家要一个级别，说明张幼霞的级别实际上已经拔高了。所以说5大悬念，有3大悬念翻车。这就表示这一次大阅兵可以讲对习近平真的是莫大的羞辱。由此我们也得出一个结论，那就是习近平这一次阅兵确实是配合表演而不是像大权在握的时候那么随心所欲，那么踌躇满志，那么胸有成竹。很快10月份四中全会要召开，可以说从现在起未来的1个多月中共的权力斗争将进入最高潮，也就是决胜阶段。最后还有留言，有人说胡春华没上成呢，胡春华上去了，给大家看张图，只是说按照他的级别，他没有站在第1排，而是坐在第2排。胡春华是上去了。我们再来看一下汪洋，春风得意自我感觉很好，意气风发，看着他也是知道点什么，表现出来的，相由心生。你想想这一次，你看习近平是全程黑着脸，但是汪洋这个相由心生，闲庭信步春风满面。至于胡春华一直是那个苦瓜脸，很拘谨，因为胡春华这个很能隐忍。但是汪洋我们看得出意气风发，可能他也是看了我们很多海外自媒体的节目，知道自己是吧？应该是知道点什么。所以那这一期节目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大家喜欢我的节目就请订阅我的频道，积极的点赞、留言、转发，让民主自由的声音传播的更远。下期节目再见。